莫斯科陷入恐慌，乌军无人机狂袭，首都机场全面关闭。乌军火力精准突袭，俄最大轻武器工厂、火药厂连环爆炸。乌军空袭俄前线指挥部，炸毁俄最新火炮系统。F-16首杀苏35震撼全球。乌空军打出高光战术，乌军连环反击炸穿俄防线，俄军伤亡逼近100万大关。瓦格纳紧急返回俄罗斯，普京翻盘豪赌揭开序幕。普京突然求谈，俄发动历史最密集空袭，乌防空出奇迹。6月10日夜间，俄罗斯首都莫斯科遭遇战火冲击，乌克兰发动自战争爆发以来最大规模之一的无人机空袭，直接瘫痪了这座超级大国的航空中枢。根据开原情报防御者报道，乌军当晚向莫斯科各处发射了数百架无人机，城市上空交火声不绝于耳，局势高度紧张。受袭后，莫斯科所有主要机场紧急启动地毯模式，展开全面空域封锁与清理行动。谢列梅捷沃、弗努科沃、多莫捷多沃这些俄罗斯最重要的航空门户瞬间陷入停摆状态，所有航班被叫停，大量乘客滞留，出行秩序陷入混乱。尽管俄官方随后宣称已击落全部102架无人机，并称机场已恢复运行，但社交平台和电报频道的视频显示，莫斯科夜空中不时有火光与爆炸闪现，浓烟在市郊升腾而起，民众实实在在感受到战争的阴影正逼近家门。乌克兰对俄本土军事工业的打击再次升级，这次目标直指坦波夫州最核心的武器制造重地。6月11日深夜，乌军出动无人机群，精准空袭了位于科托夫斯克的火药厂。这家工厂不仅是俄军弹药生产重镇，更是全俄罗斯最大的轻武器制造商之一。根据 Astra 报道，乌方无人机成功穿透俄军防空系统，直扑目标厂区。随后，多起爆炸声在夜空中接连响起，现场升起滚滚浓烟与闪烁火光，远在数公里之外都能看到震撼场面。有目击者称，至少2个车间被点燃，可能连带引爆了储存弹药的仓库。尽管俄方表示在坦波夫上空拦截了34架无人机，却未提及火药厂遭袭的具体损毁情况，但从现场视频与卫星图像可见，此次打击并非轻描淡写，乌军显然是冲着俄军军工心脏而来。实际上，坦波夫早已是乌军锁定的战略目标。早在2024年底至2025年初，该地的多座军事设施就多次遭到袭击。今年1月，乌军甚至还精准打击了一座伪装成酿酒厂的弹药库，引发剧烈爆炸，连酒精库都一并化为灰烬，令俄罗斯人酒精梦碎。近日，乌克兰对俄罗斯本土的打击力度持续升级，焦点集中在俄西部边境重镇库尔斯克地区。6月10日，乌军出动空军，对特约特金地区一栋疑似俄军前线指挥部的大楼实施空袭。诺尔报告披露，该建筑在导弹精准打击下瞬间被浓烟吞没，现场升起巨大的蘑菇云，伴随连续剧烈爆炸，疑似引燃了俄军弹药库。目前俄方尚未对此作出正式回应。此次袭击发生仅1天前，乌军还曾对库尔斯克的俄军永久基地发射4枚海马斯导弹，而这次更进一步出动战机，显然意在全面压制俄方指挥和调度系统。乌克兰空军还出动精确制导炸弹，精准打击了俄罗斯在库尔斯克州泰特基诺的军队驻地。虽然克里姆林宫一再宣称库尔斯克方向已全面收复，但最新战况表明，乌军仍在当地展开战斗，并频繁发动袭击。昨日还成功伏击了一支俄军后勤车队，战果显著。与此同时，乌克兰无人机部队也在同步出击，一架 FPV 无人机成功摧毁了俄军新型猫娃自行火炮系统。而在别尔哥罗德州，俄方一座油库遭袭，陷入火海，黑烟冲天。更早些时候，乌军还精准打击了该地的通讯塔和运输车队，对俄军后勤系统造成直接冲击。值得注意的是，乌军近期打击行动并非局限在边境地带。同一天，远在达达斯坦的阿拉布加地区，距乌克兰超过1000公里的身后方，
也传出乌军无人机精确命中俄军无人机制造中心的消息。从曝光画面看，工厂区域浓烟滚滚，再次凸显乌克兰远程打击能力的提升。另外，乌克兰影子特种部队近日成功突袭并摧毁了一套极为罕见的俄军海军2无人机控制系统，引发关注。这套系统专门用于操控16系列侦察无人机，具备数据实时回传功能，并可通过俄军的自动化控制网络直接将侦察情报传输至炮兵单位。其设计初衷就是为提升炮兵分队的精确打击能力，被视为俄军在战场上的眼睛与神经中枢。此次被击毁的海军负2属于专属战术装备，数量极少，部署隐秘，显示出乌克兰特种作战部队正在深入俄军后方，精准打击其核心作战系统。据德国图片报披露，一架乌军 F-16 战机或已在俄库尔斯克地区击落一架苏35，这可能是 F-16 历史上首次狩猎苏35，引发全球震动。尽管俄方尚未正式回应，但战术细节令人震撼。乌军先有一架战斗机空袭俄阵地，引诱苏到35升空应战。随后，瑞典援助的艾利眼预警机在远距空域持续监控，一旦锁定目标，信息迅速传给伏击位置的 F-16， 由其发射 AIM-120 中距导弹精准击落苏35。若此战情属实，不仅是一次罕见的越级击杀，3代半机型猎杀4代战机，更是乌空军对抗俄空天军的一次成功实战演练。此战术与土耳其和巴基斯坦曾在叙利亚与印巴冲突中使用的打法高度相似，用诱饵吸引苏式战机升空，再由预警机远控 F-16 实施精准偷袭，敌方连反应时间都没有。此次行动更凸显俄罗斯空天军的脆弱。苏35搭载的号称可探测400公里的雪豹 E 雷达完全失效，战机反倒成为伏击目标，而俄方对 F-16 伏击的察觉几乎为零，战术、情报配合全面失灵。讽刺的是，我国曾耗资25亿美元采购的24架苏 Fu-35，如今也因性能落后转为训练与靶机使用，令人唏嘘。尽管如此，外界若以为 F-16 已能助乌克兰夺取前线制空权，则过于乐观。当前乌克兰虽已接收荷兰、瑞典、英国等国援助的近80架 F-16， 加上幻影2000和苏系战机，其空军战力确实大幅提升，但俄空天军的庞大规模、完好的防空网与强大的支援体系，依旧构成压倒性优势。值得注意的是，在6月1日蛛网行动中，乌军摧毁2架俄 V-50 预警机，确实对俄军的战场感知造成打击，但这远未撼动俄空天军的根基。目前，乌军战机仍需小心翼翼在前线活动，既要提防苏35远距打击，又要避开 S-400 的致命火网，无法高空高速投掷滑翔炸弹，更不具备硬闯防空网的能力。美制哈姆反辐射导弹即将耗尽，乌空军难以对俄防空系统展开有效压制。如果贸然硬闯 S-400 火网，结果无异于送死。在这种局面下，即便乌克兰空军再添几十架 F-16 或鹰狮4代机，也难以撼动俄军构建的空中堡垒。不过，现阶段乌克兰空军已经实现了战略性突破，其战斗机每天仍活跃在前线，持续使用导引炸弹打击俄军目标。仅在8日与9日，米格29就用铁锤炸弹摧毁俄方浮桥、指挥所、通讯设施与无人机阵地，而乌防空部队更成功压制俄军苏25与卡52近距支援机的活动，甚至影响到苏34滑翔炸弹的命中率。反观俄罗斯，虽然保持战机数量优势，却无法真正取得前线制空权，反而屡屡遭无人机突破国土防线，炼油厂与军事设施频频爆炸起火，暴露出其国土防空的漏洞密布。根据多家俄罗斯军事频道报道，乌军在6月10日前后成功连续击退了俄军对第聂伯罗地区多次偷袭的企图。虽然俄方宣称已攻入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但基辅方面尚未确认此消息。实际上，俄军尚未突破乌军的主防线，所有渗透行动均被乌军有效击退。据悉，在第聂伯罗战线上，俄军尝试派遣小股部队穿插突破，然而乌克兰第47旅迅速增援并稳固防线，成功压制了敌方威胁。
俄军的这些突袭行动难以取得实质性进展。过去一周，俄方不断向第聂伯罗投入兵力，企图撕开防线，却始终无法撼动乌军部署。正如之前在苏梅方向那样，俄军虽然调来大量兵力与装备，也曾攻占部分村庄，但远未达到战略级突破，甚至连哈尔科夫战役时的推进都未能复制。在顿巴斯方向，俄军妄图夺取托列茨克西部的莫斯科圣马特罗纳矿场，但其进攻小组很快遭乌军反包围并被全歼。多个情报员交叉确认，该矿场仍牢牢掌握在乌克兰手中，而托列茨克市区西部和西南部形成一大片灰色控制区域，局势仍未明朗。西维尔斯克战线上，乌军第10旅成功击退了俄军19辆摩托化车辆、3辆轻型马车及1个排的步兵攻击，俘获俄军3人，击毙18人，重创对方装备。乌军第4旅也击退了俄军一支装甲纵队的机械化进攻，俄军损失持续攀升。与此同时，乌军战机空袭俄军阵地，摧毁了俄军的雷达侦察和电子战系统，打击了重要军事资产。托列茨克前线爆发激烈近距离交火，俄罗斯士兵逼近乌克兰第20卢巴特旅的前线阵地，双方爆发猛烈枪战，乌军士兵当场击毙多名来袭敌军。随后，乌克兰国民警卫队第1军的无人机操作员出动，将残余的俄军目标锁定并全部歼灭。在顿涅茨克西弗斯克方向的前线战场，俄军也遭遇重挫。乌克兰第10突击旅成功击退了俄军一场由15辆装甲战车与19辆摩托车组成的突击队，乌军运用 FPV 无人机、火炮与疑似集束弹药，造成俄军重大损失，现场残骸遍地，仅摩托车就被摧毁13辆。而就在不久前，乌克兰总参谋部公开一项令人震惊的数据，自全面战争爆发以来，乌军已在各战场击落超过4万架俄罗斯无人机。这场高强度的工业战争与消耗战正把俄罗斯的后方与前线同步推向极限。另外，乌克兰第4国民警卫旅卢比兹的自由力量营再立奇功，昨日在东部战线顽强击退一支俄罗斯装甲纵队的机械化突袭，直接打断了敌方预谋的推进节奏。据悉，乌军总参今日公布的最新战果震撼外界，单日击毙或重伤俄军1120人。俄军自全面战争以来的累计伤亡人数已经逼近100万大关，战争代价愈发惨重。与此同时，乌克兰远程打击再度出手，萨基空军基地成为导弹与无人机攻击的新焦点。6月10日晚，当地居民报告称，机场附近接连响起至少6次爆炸，俄军的防空系统与无人机试图应对，夜空火光与防空弹痕交织。令人讽刺的是，俄军才在数日前刚刚在该基地建造了12座飞机掩体，试图用硬体工程抵挡空袭。然而，面对风暴阴影导弹及乌军新升级的蛛网无人机战术，这些掩体的防御能力仍存巨大疑问。乌克兰安全局在最新发布的视频中清晰展示，蛛网无人机从一处木质顶棚下起飞后直奔目标，对俄军空军基地进行毁灭性打击。这种隐秘、灵活的攻击方式正日益成为改变战场格局的关键武器。俄罗斯影子军团瓦格纳集团突然宣布全面撤离非洲马里，紧急返回俄罗斯，引发全球关注。这支以残暴和高效著称的雇佣兵部队，此刻回归，被普遍视为普京为打破俄乌战场僵局打出的一张王牌。此举正值乌克兰发动蜘蛛网行动之后，20多架俄军战机遭毁，克里米亚大桥再度重创，第2轮停火谈判瞬间瓦解。普京暴怒，指责乌克兰为恐怖国家，下令空袭基辅。而就在这关键节点，瓦格纳宣布回国，显然不是巧合。熟悉战场节奏的分析人士认为，瓦格纳的回归标志着俄方可能正准备发动一场更大规模的攻势。他们擅长渗透加重火力战法，曾在巴赫穆特血战中发挥关键作用，如今可能被派往东乌前线，切断乌克兰的西方军援线，或刺穿战线腹地发动敌后突袭。然而，这场豪赌并非毫无风险。自2023年创始人普里戈金兵变后，瓦格纳与俄军高层裂痕难平，如何协调指挥系统，避免权力冲突，是普京必须面对的挑战，否则战场骑兵也可能变成内乱导火索。与此同时，乌军也在严阵以待，
尽管兵源紧张，但凭借西方提供的精准情报与远程打击能力，乌克兰正在设法锁定瓦格纳可能的集结点与行动路线，力图在其渗透之前先发制人。突发，俄罗斯总统普京在克里姆林宫深夜发声，突然提议于6月15日在土耳其伊斯坦布尔与乌克兰无条件重启和平谈判。这番话一出，全球哗然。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随即回应：“我将在土耳其等你，只要停火，我们随时谈。”这一幕令人震惊，毕竟从最初的必须投降换和平到如今的无条件会谈，足以证明乌克兰已彻底改变了战场上的力量格局，拥有与俄罗斯对等的打击能力。普京此举或许正是迫于内外双重压力的结果。然而，和谈不等于停战。尽管普京话说得漂亮，现实却依旧残酷。就在提出谈判的同时，俄军也展开了第3轮空袭攻势，315架沙赫德无人机、7枚导弹同时袭向乌克兰，包括首都基辅在内的多座城市遭到袭击。此次袭击对基辅商业楼宇、银行、办公区及疗养院造成严重破坏，甚至世界文化遗产圣索菲亚大教堂也未能幸免。敖德萨袭击造成至少2死9伤，救援紧张进行，基辅陷入火海，火焰燃烧超10小时，浓烟直冲云霄。俄军疑似使用携带燃烧弹头的自杀式无人机，导致民用区域惨遭波及。尽管救援队未遭2次打击，但民众生活遭受严重冲击。与乌军精准打击俄军军事目标不同，俄军空袭频频伤及民用设施，引发美国国务院罕见谴责，要求停止对乌克兰城市的攻击。值得注意的是，乌军展现了惊人的防空效率，击落213架无人机，拦截全部导弹，并通过电子战干扰系统压制另有64架无人机，仍有11个目标被击中，造成4人受伤。乌空军动用了航空兵、防空部队、电子战单位及地面打击小组联合防御。与此同时，乌克兰也发动了反击，夜袭俄境多地。仅1晚间，俄防空部队就宣布击落了102架乌军无人机，其中布良斯克击落46架，别尔哥罗德20架，甚至远在1500公里外的达达斯坦共和国也遭袭。乌军精准命中制造沙赫德无人机的叶拉布加工厂，爆炸引发大火，夏卡姆斯克机场亦被迫临时关闭。情报显示，俄朝已秘密合作，在朝鲜境内建设沙赫德无人机的本土化产线，目标是年底日产突破190架。而乌克兰已形成全球最大的无人机生产体系，每日出动数量高达6001万架，无论是种类还是规模都远超俄罗斯。这场无人机对决正在改变战争方式。尽管俄粉试图掩盖差距，但现实是乌克兰早已成为全球最具实战经验、最具规模的无人机强国。如今谈判在即，战争升级未止。6月15日的伊斯坦布尔会谈究竟是和平的转折点，还是新的博弈前奏？哪怕只换来3天的停火，世界也希望看到那一丝希望的曙光。另外，乌克兰面临国际压力加剧。新任美防长赫格塞斯透露，2026财年对乌军援预算将缩减。特朗普阵营或不支持拜登政府批准的长期军援计划。伊斯坦布尔谈判中，俄方扬言将用中程弹道导弹轰炸基辅和利沃夫，试图以恐惧换和平，但乌克兰民众态度坚决，超过80%反对俄方和平协议，逾半数不接受任何领土割让，誓言坚持到底。在战火硝烟中，乌军伤兵逆境重生的故事感人至深。士兵安德烈·鲁布柳克2年前爆炸失去双臂和一腿，带着假肢与钢钩重返前线。基辅近期举办的勇敢的新慈善舞会，10名假肢伤兵身穿军礼服翩翩起舞，筹的100万人民币用于康复和假肢购买，彰显坚韧不屈的战斗精神。好的，感谢您一口气看到最后了，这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和支持。要看最全面、最及时准确的战场热点报道更新，就请每日锁定新冷战情势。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也请您点赞、留言、订阅，把视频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看到这个节目。想要赞助我们的朋友，可以打开超级感谢打赏赞助，帮助我们能持续做出更多好节目。谢谢大家。